器人文讲座的现场。今年呢是我国建国60周年，对于中国人来说，60年或许比50年更为重要，因为按照我们的那个天干地支的那个来排的话，六十年是一个轮回，现在我们距1949年就已经是一个轮回了，所以对于中国人来说，这或许具有更重大的意义。并且在去年发生了这么多事情以后，今年对于国人来说也是相当关键的一年。那么在这个特殊的时刻，就让我们欢迎韩德强老师，来为我们做今天的讲座《争议60年功过得失》。好，非常高兴来到同济大学啊，这个和大家交流交流。是同济医学院，医科大学是吧？抱歉啊，说不全啊。这个其实看到这么多的新同学新面孔，我就感觉到新中国60年的建设成就还真是挺大的啊。这个遥想60年前哪有这么多大学生是吧？所以如果要说功过，就基本上是从客观角度去评价，要论得失是从主观角度去评价，所以主观上怎么样总结经验教训，客观上怎么样评价它的功和过，这是我们今天的主题。可是要讲这个主题的时候啊，我很愿意跟这个学医的朋友们去交流一个体会啊。这个一个事物的成长发展，它常常似乎服从一种叫正反馈规律。比如说我们在座诸位，每一个人都经历了一个正反馈。你从母腹里头的一个受精卵开始，是吧？一变二，变四，四变八，是吧？假设没有这种一变二，变四，四变八的发展，如果是直线成长，行吗？直线成长可能就变成葡萄胎了，是吧？当然也不能一直这么正反馈下去。出了母腹以后啊，这个正反馈大概就放慢了，加了若干的负反馈环节进去，哎，所以成长就至少身体的细胞的裂变速度是放慢了。那么，所以诸位想一想一个问题啊，当我在说正反馈这个概念的时候，你们可能还觉得比较陌生。它实际上说的是一个系统，它的输出又回馈到它的输入端，而这个系统是具有把信号放大的这个功能、okay? 所以输入的信号经过一个系统之后放大信号，再回馈到输入端，再进系统放大，来回增强之后，这个系统就能够叫以正反馈的速度成长、okay? 其实比较典型的可以说明正反馈的原子弹爆炸就是一个啊，从一个中子裂变成两个中子，两个中子裂变成四个中子，最后这个直到这个释放出巨大的能量来。早期古人也知道这个概念，比如说这个印度的国王和他的宰相，他们就玩过一个正反馈游戏。这个印度的宰相发明了象棋64个，是吧？然后这国王想奖励这个宰相，宰相说我要的奖励啊也不多啊，就是这64格，第一格给我放1粒麦子，第二格放2粒麦子，第三格放4粒麦子，第四格放8粒麦子，每次你都给我 double 一下就 OK 了。这国王一听，哎呦，要的可是不多，是吧？哦，可以，没问题。大概在第20格的时候需要一麻袋的麦子，在第40格的时候需要一麻袋麦子数量的麻袋的麦子，到第60格的时候把前面这个作业一堆，
需要一麻袋数量的这么堆数，到第64格的时候大概需要2000亿吨小麦，相当于是我们今天60亿人口人均能分到30吨小麦。所以诸位体会正反馈的这种爆炸性力量是不是挺恐怖的啊？嗯，当我们要去回顾历史的时候，必须要注意到历史发展它存在这么一种正反馈现象。OK， 有了这个基本认识，我们才能去评价一个事物。这个，诸位体会一下，其实不光是建国以后，建国以前你就可以去理解一下。新中国49年成立，可是中国共产党是1921年，对吧？21年成立的时候，那么20几号人代表了全国，也就是100来号人。慢慢慢慢的发展到27年的时候，大概有将近10万人。经过一次屠杀，又没几个人了，哇！然后到井冈山继续慢慢慢慢发展，是吧？经过长征之后，再一把屠杀，他还剩3万人。看，到了延安之后，哎，逐渐从3万人再增长、增长、增长，到解放战争初期，大概有100万人，他的对手是800万人。可是经过3年战争以后，对手的800万人变成100万人，我们这边的100万人变成800万人，很多人觉得非常神奇，是吧？其实一点都不神奇，因为中国共产党的这支军队啊，经历了一个初期缓慢、后期快速的这么一个爆炸式的增长，诸位同意吗？经过前面的若干轮的淘汰，就淘汰出一支精兵强将。有这支精兵强将做骨干，大量的这个普通人遭受进来就可以得到良好的训练，然后战斗力就非常强。哎，所以当我们看到46年到49年，中国人民解放军这个势如这个破竹、秋风扫落叶的打败对手的时候，实际上你要想一想，它可能跟21年到27年的这种艰难的发展，27年到35年的艰难发展，以及35年之后仍然极其艰难的发展，是密切联系在一起。没有前面那么，大概是从21到46年，这个期间大概是25年的艰难困苦的挫折当中的缓慢成长，就没有后3年的爆炸式成长。诸位同意吗？军事斗争是这样的。其实成才也是这样的，我反复在体会，就是作为一个人怎么样才能够成为一个优秀的人才啊？我们经常听一句话，就是叫兴趣是最好的老师，是吧？一个人如果有兴趣的话，你比如说你对医学有兴趣啊，你医学里头对微生物学有兴趣，或者生物化学有兴趣，你就钻进去了。钻进去之后，你越多的文献越多，做的实验越多，你兴趣越强，看见吗？兴趣越强，你就越愿意去阅读更多的文献和做更多的实验，直至你在这个领域里头成为世界顶尖的专家。哎，可是在你成为世界顶尖的专家被别人承认之前，你可能大概板凳坐了10年到20年的冷板凳。如果要把你前面大学以前的求学算上去，30-40年过去了，最后等到你取得收获成就的时候，就是那3-4年，或者说当然你不能早死啊，就是你慢慢的你还接着活的话，就是后面你会发现荣誉是接二连三的雪片般的会飞来。看前面你在努力的时候谁看得见啊？诸位同意这个说法吗？看，如果同意的话，大家就要知道这个历史的发展服从正反馈，我们个人的成长服从正反馈，那么经济建设是否也服从正反馈？哎，因为49年以后新中国的主要事情是叫经济建设。
当1949年新中国成立以后，我们如果现在全国各地办医学院，可是师资是不是不够啊？师资不够的情况下，你哪怕想办医学院，你是不是速度快不了啊？同意吗？那么等到这一批学生4年以后毕业，再经过4年5年的实习锻炼，完了有机会到教坛上执教的时候，10年时间过去了，对不对？啊，你10年之后医学院就可以比较大规模的发展，是吗？可是再经过10年滚动，是不是发展速度可以更快？是吗？所以诸位，实际上创业是艰难的，后面摘桃子是比较容易的 ，OK？ 这是一个非常基本的思路。医学院是这样，这个铁路也是这样，我们航空也是这样，几乎各行各业都有这个特点。铁路，50年代初期建铁路是一种什么状况？是有卡车吗？有挖压机吗？挖掘机吗？有这种比如说铺轨机吗？这一切都没有的情况下，得靠什么？一切得人拉肩扛，对吧？如果一切得人拉肩扛的情况下，修建一条铁路是要动用巨大的人力资源，人工才能够修建一条铁路。正像秦始皇修一个长城，他就把国家给修灭亡了。今天我们同时修10个长城、100个长城，一点都不成问题。为什么？因为今天有各种各样的施工机械，各位同意吗？我们现在建大楼的速度快得不得了，一天一层，一天一层可以往上走啊。而且要不了多少人，因为全是机械在那里操作，看见吗？那么你铁路从50年代人拉肩扛到现在搭积木一样的建，这里头是不是蕴含了巨大的这个技术的积累和人才的积累，是吧？是吗？如果这样的话，诸位就可以理解，这个实际上新中国这个60年。你要说起来，前面30年是在打基础、在积累的30年，同意吧？如果用你们居家过日子打比方的话，其实有一个非常简单的逻辑可以跟大家说。假设你们家一家5口人，这5口人一共挣了1000块钱一个月，按照现在的消费水平，这1000块钱供5口人吃喝的话，是不是大概得花掉900块钱？差不多吧。你们家的每个月可以剩下100块钱用于积累，对不对？如果说你们家后来收入增加了，一个月有10000块钱的总收入，每个月吃掉花掉5000块钱，是不是感觉比较爽啊？是吧？可是还有5000块钱可以用于积累。诸位，这个非常重要啊。就也就是说，你越穷的时候积累速度是越慢的，越富的时候积累速度是越快的，同意吗？所以穷的时候如果发展速度快了，会产生什么问题？就会吃不饱，对。也就是说，照我的判断，新中国建立之后，我们在一穷二白的基础上想要展开大规模的基本建设的时候，实际上面临一个吃饭和建设之间的矛盾。我们如果积累率高了一定意味着吃不饱，可是低了一定意味着建设速度太慢，okay？ 这是一个两难困境。就这个两难困境构成当年梁漱溟跟毛泽东争论的核心。梁漱溟的意思是说，你这个共产党是一个农民政党，进了城之后，农民在九地之下，工人在九天之上，双方生活差距极其巨大，所以不公平啊！要施仁政，要能够让农民过上好日子。
双方就在中南海华人堂展开了激烈的争论。毛主席的逻辑大概基本是这样，说我了解农民还是你了解农民 ？OK， 工人和农民之间的工资差距有多大？实际上，梁漱溟和农民和工人之间的差距是九地之下和九天之上，知道吗？梁漱溟待遇非常高。你要真要说工人和农民之间的差距确实不那么大，有承认的没有错，因为城市里的工人是按照八级工资制来发工资的，这个吃粮食是相对有保障的，农村还是在靠天吃饭的过程当中，因此农民反而吃饭不稳定，城市里的工人吃饭反而相对稳定，这个中间的差距有，但实际上不是太大。最根本的问题，你要不要工业？如果要工业，如果要医学院，如果要航空学院，如果要农学院，如果要林学院，如果要机械学院，如果要兵器工业学院，或者说钢铁工业学院，你但凡要城市里的这一切设施，这一切设施都需要有大量的人去参与，对吧？研究、教学、发展、创造，那粮食从哪里来？粮食是不是一定得从农村来？是吗？新中国建国初期发展的时候，我们面临的很大的一个困境就是，我们需要积累，但是家底很薄。除了利用工农产品的剪刀差，使农村的剩余产品转移到城市，使得城市能够进行工业建设之外，我们本来还应该有第二条道路。这第二条道路就是到外面去抢，知道吧？这基本上是英国、美国发展的基本模式，就是它的积累是靠抢，英国是靠抢非洲、抢拉美，美国是靠抢大西部、抢印第安人，用抢来积累资本。如果我们不能用抢的办法，我们其实就得用勒紧裤腰带的办法。实际上，城市里的工人和农村的农民在50年代都建立了一个艰苦奋斗的一个过程，哎，而且这个过程，我们还更加不寻常的是，我们那个积累不是马上能够让城市里的工业能够反哺农业的。我们城市工业发展的重点是什么？是军事工业。对，为什么是军事工业？因为1949年新中国成立，在世界上是一件什么事情？相当于世界各国本来都是奴隶主的庄园，现在中国这个奴隶主庄园里头那群奴隶造反了，把奴隶主给杀掉了，然后世界其他各国的奴隶主他就要联合起来扼杀中国这个奴隶造反的这么一个新政权。哎，诸位听懂这意思吧？在这种情况下，你面临着各国奴隶主联合围剿的一个态势的时候，你能够说我先安安稳稳的吃饱饭，我发展工业反哺农业，我可以不保家卫国吗？可一旦保家卫国，会产生一个非常尖锐的问题。假如说我们工业生产的是卡车，生产的是拖拉机，马上可以反哺农业。如果城市里头生产的是大炮，生产的是坦克，他们不能变成新的生产能力，他们就变成坦克大炮的装备，然后放到福建沿线，放到东北，放到西北，那东西是不形成生产力的，okay？ 它形成战斗力。可战斗力的话，意味着它就是这部分资源整个就流出了经济建设的循环，知道吗？大炮跟黄油之间面临一个尖锐的矛盾。你看，本来资金就少，用于积累的钱就不多，然后你又要去搞那套大炮系统，没有这套大炮系统你又觉得不安全，这种情况下生活艰苦，在我看来是
自然而然的事情。OK。那么如果要这么同意的话，我进一步想说，实际上新中国前30年主要的缺点、主要的失误就是效率太高了。因为效率太高，所以生活水平提高不快。所以听得有点像悖论啊。我告诉大家我们航空系统的一个小故事。是1990年我们北航的一个老师，也是我的同事吧，他做过一个计算。从1952年到1990年期间，财政部投入到航空工业的全部资金是128亿人民币，128亿人民币，不多啊。按照我们今天看来的话，我们一投就4万亿，你现在才投128亿，那是没有通货膨胀之前，没有通货膨胀时候的那个人民币是比较值钱的。OK， 就我们是用其中的5.8亿，我们在1980年的时候研制出来一家176座的这个大型民航客机叫运十，你看，光用其中的5.8亿就 OK 了，所以128亿是一笔巨额投资。那这笔巨额投资有什么效益呢？你要是按照要产生生产力回报，这个它实际上短期它就是没有，来。但如果说大家去想一想这么一个简单道理，就他说，如果你这个128亿的航空工业，你生产出来的飞机、导弹、发动机、机载设备，在国家纪委的定价下，它的效率只有5%到10%。就国家纪委给你飞机怎么定价呀？就是你的成本加成。加成加5%到10%， OK， 比如这个飞机的成本是100万，那飞机的售价就是105万或110万，它定价就给你封死了，看见吗？你要这么算，你会发现我们航空工业效率不高， OK。但如果说你所生产的飞机、导弹、发动机、机载设备，到国际市场上去采购同等性能的飞机。同等性能价格比的情况下，你到国际市场上去采购需要多少钱？需要128亿乘以20。注意听一听，这效率不低吧？是不是非常高啊？哎，就是要害是在定价上，明白吗？定价使得我们同样的事情，它意义就非常不一样。你再比如说，这个咱们这个同济医科大学是吧？这同济医科大学，如果说你倒退30年去建，同样的建筑面积，它算每平方建筑面积的建筑成本是按照真的建筑成本算，比如说600块钱、700块钱，看、okay? ，如果你按照现在来计算，你要把土地价值也给算上，每平方米的。这个楼的这个成本是不是就会高到2000到3000，是吗？是这意思吧？就这个楼是一样的楼，但是你算法不一样，它的价值就非常不一样。诸位同意吗？就是改革开放之前所取得的业绩，它有被计算低估的问题，改革开放以后取得的业绩有被计算高估的问题，听懂了吧？你要把这些因素撇掉，我们再来评价这个功过得失，会相对比较客观、比较公正。OK， 好，大家要是同意这个逻辑的话，我可以说，实际上这个我们各条战线都有一个以前30年做基础，为后30年腾飞，这个是。奠定基础的问题，比如说我们的农业，诸位都知道，80年代初期中国农业取得了丰产丰收，是吧？没有错吧？这个什么原因呢？是因为我们实现了抱残到富，
实行了包产到户，是吧？那我想问诸位一个简单的逻辑，是包产到户使农民的积极性调动的比较高呢，还是干脆土地私有化调动农民的积极性来的比较高呢？哎，似乎是私有化调动积极性来的更高，是吧？那好，假如说是私有化调动积极性更高的话，那么过去无论是秦朝还是汉朝还是唐朝还是宋朝，每个朝代初期其实都有一次土地平分、土地私有化的过程，是不是应该调动生产积极性会比我们八十年代初期联产承包责任制调动的更加强烈啊？那为什么唐朝、宋朝土地私有化之后，它的亩产只有100斤、150斤、200斤？80年代初期我们搞联产承包的时候，我们的亩产可以到达800斤、900斤、1000斤，什么原因？技术进步，是吧？在浇水稻，是吗？诸位要按照农业八字宪法的说法的话，就怎么样搞好农业，叫水，水利是农业的命脉啊。水，土、肥、水、种、密、保、管、工，就土，土壤的质量，肥是肥料，水，水利，这个种，种子，对吧？密是合理密植，保是这个保养还是什么保管，反正就是保，我有点搞不清楚啊。管是管理，工大概是指的是工具。就也就是说，一个农业的发展，高产、丰产、稳产，它需要很多条件的具备，对吧？农民的积极性是不是其中的一个因素？同意吧？如果说积极性高，产量就一定高，那这个逻辑是不是等于人有多大胆，地有多大产，是吧？按这个逻辑，是不是跟大跃进的逻辑不就一致了吗？看，事实上，大跃进前后一直到1978年，中国大概一共修建了八万多，大概是8.6万座水库。这8.6万座水库全都是在人民公社时期利用农闲冬天的时间建的那个水库。这个水库是不是对80年代的丰产稳产起了重大作用？对吗？袁隆平的这个杂交水稻是怎么弄出来的？跟袁隆平的这个个人贡献是毫无疑问分不开的。但袁隆平这个杂交水稻当中有一个关键问题，因为此前人家都说杂交这个水稻这个玩意儿它是叫自花授粉，所以是没法杂交的。可是后来袁隆平说咱水稻试一试异化授粉行不行？异化授粉的时候，这个东西啊，他要找到一种野生的雄性不败的植株，作为那个杂交的其中的一方，对吧？就这种野生的雄性不败的杂交种株，来自何方？他靠的是动员全国的农业科技人员，最后在海南岛找到这么一个种株，看。如果说就你一人你去找嘛，全国的山山水水你慢慢走吧，知道吗？这是当初的一个人民公社体制下的农业科技体制起的支撑性基础性的作用，才和袁隆平这样一个水稻英雄结合，对吧？那才产生这么一个水稻，打破了世界上关于水稻不能杂交的这么一个遗传学定律。 OK， 所以这个杂交水稻使得种子这个改良产量提高的功劳要不要记到前30年的头上？哎，你再比如说化肥，诸位，化肥这个东西啊实际上是有问题的，就像味精是有问题的一样。哎，我们现在吃味精少了吧？可是如果你从来没吃过味精，那尝那个味精感受一定是极其敏感，你那个味蕾当时会就吸收极其良好，会真鲜，是吧？用多了你就觉得不鲜了，是吧？那么化肥在一个长期使用农家肥的土地上，它起到的作用就是那味精的作用。OK，
70年代初期，我们引进13套大型化肥生产装置，它所生产的化肥在数量上、质量上都好于原来的小化肥。那么逐渐在70年代末、80年代初，这些大化肥生产出来的东西就逐渐普及，对于粮食的高产是不是也要起作用啊？哎，所以要严格说起来，80年代初期丰产高产实际上是人民公社时期所积累的农业基础设施条件加上包产到户相结合的结果，诸位同意吧？但是我估计我这个观点对于你们来讲就有点陌生。你们听说就是为什么粮食增产增收啊？就一个原因，就是联产承包，包产到户，是吧？这说明什么？宣传的时候偏颇了，不恰当了，过于夸大了这种联产承包的作用，过于忽视了集体经济时代的取得的这个重大成就。OK。那么，其实你们作为学生也可能感受得到，这教师有的年龄已经50-60岁了，有的是30-40岁，有的更年轻，是吧？年纪越大的教师，其实往往对学生更认真；年纪越年轻的教师，往往不太认真。哎，这个什么原因呢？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现在社会越来越浮躁。都想的就是你给我的钱就这么一点点，还想让我好好干活，没门儿，知道吧？他都是这么一个逻辑。诸位，我估计你们大概也会有这个逻辑，因为实际上大家都愿意去，比如说去当医生、当教师、当公务人员，这个比较稳定。但是我告诉大家，年轻的医生、年轻的教师、年轻的公务人员，都是叫苦连天的。就是你没有名声，没有积累，没有资本，没有人看得上你，病人也不找你，是吧？啊，你门诊收入会很低，哎，所以但是房价又摆在那里，又要结婚，又要生孩子，乱七八糟一大堆事情，你会觉得实际上是挺难受，哎，你想熬到40-50岁，完了有机会再剥削别人一把，是吧？那我是想说，就是至少我个人也有一个体会，就是此前的这个风气啊，社会风气它相当的严谨。我原来这个在88年的时候到成都飞机公司去实习，就跟那个我当时在这个生产质量部实习，我看了一大堆的这个质量流程图啊，什么统计报表啊什么的，我觉得啊，那你们这个质量管理的非常好。后来我就到车间去了。我说啊，你们现在这个质量真的很好啊，什么什么什么。说你们甭听他那个质量部那些人这么说，看，就是倒退10年，在1978年的时候，每一个工人都严把了质量关，在生产的时候就把了质量关，看，到了88年的时候，对不起，工人感觉到已经天变了，知道吧？已经是干活的人不拿钱，拿钱的人不干活，知道吧？所以就是说已经对质量不上心了。所以此前说这个飞机那这个涉及到国家的这个安全啊、生荣誉啊，这种，所以每个人都拿安全当自己的生命。后来呢，说这个飞机掉了，反正我奖金已经拿到了，知道吗？飞机掉了跟我有什么关系，明白吗？哎，后来我们有一个部长叫林宗堂，跑到我们学校去做报告，也讲说我们现在飞机质量不好啊，战斗机一上天里头有很多个多余件。啥叫多余件啊？因为你们知道飞机啊，它是这个铝合金制成的，外面是铝合金的蒙皮，这个铝合金中间都是空的，知道吗？要不然飞机就会特别沉，它是蒙皮蒙在一起，中间有大梁，看见吧？大量的空间飞机里头 ，OK， 机翼是一个空心机翼。那问题在哪里呢？这空心机翼里头有时候有螺丝钉，有时候有螺母，有时候可能啊，甚至扳手也在里头。那飞机一起飞，起飞的时候扳手就咣往后撞，是吧？
啪一上升的时候，扳手咚往前撞，看见没？这种飞机经不起折腾，看见没？相当于你们医生动完手术之后，把手术刀落肚子里了，看见没？哎，这样一种严谨的作风，实际上也不是那么容易变的，它有个传承过程。我不知道诸位同意不同意啊？就是说，比如说是你过去特别严谨的，你那个严谨的作风它有一个消减，没有十年八年，你不能从一个严谨的人变成一特随便的人 ，OK？ 所以那种严谨的作风，其实后面至少带出了我们这个，至少八十年代的这个学生，我们还这方面还多一点啊，这个我的感觉是这样。后面这就是我体会似乎，就浮躁的东西确实多起来。你要说这个六十年功过啊，我觉得功过得失里头啊，讲功讲我们的成就，我就觉得我们今天的主持人的水平都特别高，知道吗？真是我们非常大的成就，看见吗？你们一上来主持的水平比我上讲台第一次的那个水平高多了 ，OK？ 但是。我估计在这种刻苦钻研的劲头上，很可能不如二十年、三十年前。OK， 今天你们有一个同学陪我一直在聊天，我实际上这个有一点不满意啊。就我发现他提的问题都非常的这个浅显，知道吗？或者说是这个，就是一个学生。老实讲，周围的这个各种东西都可以不关心，就你这个学科的前沿问题难点就要非常关心。OK， 穿什么、吃什么、校园里头有什么、没什么都可以忽视掉，知道吗？如果说这个你也比较，那个也比较，最后你的心就很浮。OK， 这我觉得这个实际上是一个问题。其实问题我体会到是一个普遍性的问题，因为我接触的学生实在太多。OK。那么好，如果说农业、工业，那么国防更是如此。1980年开始，中国实行了叫军转民制的，我们的导弹项目、我们的飞机项目、我们的航天工程的载人工程的项目、我们的集成电路项目、我们的单晶硅项目，大批大批的下马。为什么？就是希望把那里的资金变成消费资金，我们要降低积累率，扩大消费率，提高消费率。只要你这么一做，其实马上轻工业市场就繁荣了，人民生活马上就改善了，知道吗？但是它意味着为后面发展会失去后劲，所以此前有一名这个留学日本的学生叫宗庆，宗庆后来写了一本书叫《读书还是刷盘子》，刷盘子还是读书，因为他体会到很痛苦的一个选择。他到了日本去留学，如果你要读书，三年五年你出不来，然后天天家里得给你寄钱，啊，你就觉得到了日本之后一点儿都不能返回给老家，是吧？家乡。然后三年五年之后还不知道咋样。如果去到日本的餐馆里去刷盘子，马上就现洋汇回老家了，看见吗？那你的马上你的这个在日本的生活状况也立刻就改善了。所以他感觉到读书和刷盘子是一个让人很痛苦的一个选择。哎，当然他选择了读书，但确实有一些人选择了刷盘子。然后他进一步再去体会，他说日本的工业在70年代末的水平和中国70年代末的水平是接近的。 OK， 日本70年代末的生活水平跟中国70年代末的生活水平也相差无几。中国70年代末的技术体系已经是到了可以毕业博士可以毕业的时候，知道吗？博士毕业以后就可以挣钱了，就可以把技术转化为生产力，转化为民用产品的时候，哎，就在这个时候，这个家长着急了，知道吗？说你这个读书读了十几年了，怎么到现在还一分钱挣不来？算了，别读了，你打工去，知道吗？这个就是改革开放，知道吗？
以打工马上现钱就来了，马上家里头生活水平就提高了，但你这个家就失去了长远发展的力量，知道吗？哎，你要说改革开放是不是也取得了伟大成就，我认为完全是的，没有错。在这个30年里头，我们的钢铁、水泥、平板玻璃、这个电解铜、电解铝，我们的棉花、小麦，我们的电视机，我们的冰箱，非常多的这个产品，我们达到了世界第一，甚至远远领先于世界。比如说我们的钢铁工业，钢铁工业在2008年的时候，我们的产能是6.5亿吨，一年可以产6.5亿吨，什么概念？是日本和美国两家钢铁产能相加总和的3倍，厉害吧？绝对厉害。Okay. 想当初1958年的时候，我们动员全国的力量要搞出1800万吨钢来，我们都觉得困难。现在一个私有企业它的生产规模就可以达到1800万吨，所以我们取得了正反馈式的发展，这个是毫无疑问的。 OK， 就是毫无疑问的。可是失是在什么地方？我们钢铁工业是上量没上质，我们的特种钢、我们的薄板钢，我们还要大量的靠进口。我们生产粗钢，生产粗钢是消耗的资源特别多，留下的污染特别多。Okay? 人家把粗钢买过去之后变成特种钢，然后高价卖给我们，那不需要多少的原材料和污染的产生，原材料的消耗和污染的产生。 OK， 如果一个国家靠的是低技术，它这个国家的资源就永远不够。如果这个国家能够靠高技术，就像日本这样，它没有多少资源，但是全世界的资源都可以为它所用，知道吗？高技术好就好在这儿。 OK， 少量的高技术产品可以换大量的低技术产品，而中国在70年代末已经形成了那个技术和工业体系，使得我们本来可以指望它取得那个技术上的正反馈的成长，在20年、30年之后，我们的主要技术产品全部能够在世界处于领先或一流的地位。Okay? 就比如说我们的运输飞机，刚才讲，我这人其实真觉得很遗憾。因为我是航空学院1985级的学生，哎，85年入校，我一直到1998年才知道我们航空工业居然研制出来过一架176座的大型民航客机，此前整整13年我不知道。我这个人不是不关心航空，不是不关心国家，我关心的，这么一个关心的人居然不知道啊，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航空学院的这个宣传就根本就不提前30年， OK， 那个成就都被一笔勾销抹杀掉了。因为怕宣传前30年的这个成就会影响后30年的光辉形象，知道吧？哎，我觉得这个很郁闷。因为我也曾经这个做过一段学生的这个工作，我记得我给学生这个介绍航空事业重要性时候放的那个片子叫《壮志凌云》，是美国战斗机飞行员怎么样在蓝天上展翅翱翔的场面。后来我想本来应该放运十的，知道吗？ Okay? 因为那是人家的成就，不是我们的成就。Okay? 运十飞机在1980年研制出来的时候，麦道公司的总经理到中国来参观，他的这个表达就是能够研发出这样一个运输飞机，在大型民航制造、民航客机的制造业上，你们毕业了。Okay. 如果说此后我们不要再在意那3000万的试飞用油问题，不要在意再增加3000万的改进的费用，其实有可能今天的天空飞的就不再是波音空客，是中国的运11、运12、运13飞机。 OK， 因为还要改进，还要改型。 OK，
技术就存在这么一个正反馈发展的效应，诸位同意吗？做第一架飞机是最困难，后面再改进再复制就容易多了。可是我们1980年试飞成功，后来数十次飞全国各地，包括飞到拉萨，后来是因为3000万块钱的用油经费解决不了，他就被关到机库里头，啊，一关就关了20多年。为什么？就是因为改革开放当中有指导思想上的失误，这个失误就是对自己的技术、对自己的产品缺乏自信，不再给本土的技术的成长一个正反馈发展的持续时间，我们急于它马上跟波音去媲美，你要马上媲美一定是做不到的 ，OK？ 所以就把自己的技术体系其实是废掉了。我们今天的中国大地，几乎所有的先进的民用技术产品都有了，几乎与世界同步。可是所有生产这些先进技术产品的技术都没有了，都是外国的。商务部写了一个报告，说中国28个主要产业，它有21个产业已经被外资控制。其实要我的判断，这28个主要产业大概28个已经被外资控制。为什么这么说啊？因为商务部是特别喜欢外资的，我对外资就有点意见 ，OK？ 这个或者我认为，外资它有可能用它的先进技术跟中国的廉价劳动力结合，生产出来性能价格比特别好的产品 ，OK？ 诸位同意吗？使得中国自己的技术企业无法生存，无法成长。Okay. 诸位可能有一点这个幻想啊，那我告诉你们简单的道理。假如说中国的数控机床要发展怎么办？是不是说我们研发出来的数控机床在市场上要能卖得出去，对吧？卖出去之后能够回收利润，有利润可以投入到研发，是吗？形成一个良性循环，我们数控机床的技术就可以不断的提高，同意吗？因为数控机床的提高，它一定是一代代提高，它里头有一个基本的逻辑就是这样，你要生产高精度的数控机床吗？你首先要生产出高精度的零部件来，看见吗？要生产高精度的零部件得有高精度的机床，就是说高精度的零部件跟高精度机床之间形成一个鸡和蛋、蛋和鸡的关系，明白吗？有高精度的零部件才有高精度的机床，有高精度机床才有更高精度的零部件，看见吗？这个过程对不起，没有20-30年你走不完，你想跳过是不行的 ，OK？ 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怎么样证明你这个数控机床是好的？一定要靠市场来证明，知道吗？靠用户来证明。如果在这个时候，日本的富士通、德国的西门子，他们的数控机床和中国的廉价工人结合生产出来的数控机床在中国市场上倾销，有没有中国自己数控机床发展的空间？一定没有 ，OK？ 一定没有。所以我们改革开放当中的一个重要教训，其实是我们让出了市场，但是没有换回来技术。我们希望利用外资，实际上是被外资利用了，知道吗？不知道诸位是不是同意这说法？正因为如此，所以才出现一个特别重要的问题：中国今天成为世界上最大的打工国。最大当然也不错啊。这个大当然是好，因为最大的打工国需要消耗最大的原料，污染最大的环境，反正是大就是好，知道吗？中国今天的现实，有人用一个词汇去概括，我觉得比较传神，他说我们叫肥大，知道吗？不是强大 ，OK？
别说是在钢铁、数控机床这些产业，甚至在皮革这个产业，看上去是一个高污染低技术的行业吧？错，其中的鞣皮这个环节就可能是个高技术环节。中国生产大量的粗皮，然后粗皮出口到意大利，人家把它精加工成精皮，看见没？那个所产生的污染就小多了，一层皮给你割成三层啊，每层还卖高价，而我们就缺乏这个技术，结果啊，这个皮革行业污染极其巨大，极其严重啊，污染都留在这了，最后钱没留在中国，钱流出中国。哎，社科院政治所有一个副所长叫房宁，是过去我们是非常好的朋友，他有一个非常形象的说法，说全球化这个时代是一个什么时代，是资本流遍全球，利润流向西方，知道吗？是这么一个结构。在这个结构下，中国逐渐失去独立的工业和技术体系的时候，我们就逐渐发展成为一种依附型的经济。这种依附型的经济，这个要说的不好听一点，叫殖民地经济，知道吗？宗主国在国外，我们深圳的一个玩具厂生产一个芭比娃娃，出口价格离岸价格是2美元，沃尔玛贴上它的标签在美国销售是10美元，而中国这个2美元当中1.35美元是原材料费用，我们挣6.5毛。这6.5毛里头包括什么？包括地皮费，包括海关管理费，包括运输费，包括工价，包括利润，一共是6.5毛。沃尔玛卖一卖就是8块钱，知道吗？所以我有时候经常替我们深圳的这个给沃尔玛打工的那些工厂的老板抱不平，我说，因为这个作为深圳的芭比娃娃的这个工厂的老板，产权是他的啊，资产是他的啊，工人是他招的，规章制度是他定的，剥削压迫啊，全是那老板干的事，知道吗？所以这个工人一反抗，他就觉得这个老板是黑心老板。我觉得这个老板实际上也挺可怜的，因为他其实是给沃尔玛的打工者，知道吗？诸位同意这说法吗？我就说，今天中国改革开放30年之后，我们一个基本现实是什么？中国成了世界的厨房，知道吗？厨房里头那些鱼啊，那些鸡啊，他只恨宰他的厨师，看见没？他不恨客厅里的客人，因为他没看见。其实厨师自己没吃着，他光搞那个血腥屠杀的那一套了，知道吗？这脏活累活都是我们中国人干的，完了体面漂亮的事儿、优雅的这个就餐仪式都是客厅里客人玩的，知道吗？哎，正因为这个原因，所以还造成了一个现象，就是中国的大学生的这个就业就出问题了。其实我认为不是现在才出问题，是早出问题了。我经常提到我切身的一个体会啊，2005年的时候是我高中毕业20年的时候，我们这个高中班同学毕业20周年聚会，我们是个理工科班，我们班里头41个同学，有37个考上了大学，而其中20多个是重点大学，所以当我们85年毕业的时候，我们这个高中班聚会是豪情满怀的，我们心里头想着，这个未来20年，中国的船舶工业、中国的计算机工业、中国的核工业、中国的航空航天工业，都在我们这帮人手里，是吧？将来再相聚的时候，我们大概是这个各行各业的技术尖子吧，大概是这个意思。20年之后，我们真的聚会了，还有2个人在搞技术，知道吗？
其他人干什么去了？其他人跑销售、炒股票、做文秘、当老板，看见吧？这是不玩技术。这说明什么？从85年到05年，20年中国经济其实比较高速增长的期间，实际上我们不需要真正的技术人员，知道吗？我们这个经济结构逐渐从一个技术型的一个结构，逐渐变成是一个非技术的结构。OK， 在这个过程当中，只需要组装、加工、销售，然后炒股票、当文秘、做经理。OK， 做经理其实就是做那个操刀手，专门是宰杀中国农民工的。什么时候中国的企业家能够让中国人民长志气？是当中国企业家手里都是有高技术的时候，他就拥有高利润，然后就能给工人高工资，看见吧？不是我们的老板天生坏，是因为他没办法，他只能坏，知道吗？诸位同意吗？就是这样一个结构，就使得中国经济它处于世界经济食物链当中的低端的位置，就是被人吃，知道吗？形成一个就是中国是最大的打工者，美国、欧洲人家是最大的老板的这么一种经济格局。这个老板还不停地压低打工者的价格，这个付给打工者的工钱他还老欠，知道吗？啊，比如说我们赚了大概2万亿美元的外汇储备，这个外汇储备由于美元贬值的可能性越来越大，我们越来越不安，知道吧？就生怕它美元说贬值、贬值再贬值，我们这个最后就变成我们手里头捏了一堆绿色的纸条，知道吗？我们就惨了，哎。然后因为国内的这个担心的声音越来越强，加宝同志就跑到美国去跟奥巴马呀，去跟美国的财政部长去说你们要确保中国在美国的资产的安全，哎。啊，美国说好好，我一定确保，但你再借给我2万美元。就诸位，等于就是你把钱借给一个酒鬼、赌鬼，知道吗？借给他2万美元，然后你一看他这个人不生产，光吃喝啊，超前消费，钱看上去还不了，你让他去保证说一定得还啊，他说我一定还，一定还，你再借给我2万美元，知道吗？不是2万美元，是2万亿美元，看。这就是问题，就是我们这个辛辛苦苦出口芭比娃娃赚回来的那个2美元的外汇，看见吗？也不见得是可靠的。从05年到08年，人民币升值20%，美元相对就贬值20%。贬值20%是什么概念？就2万亿美元当中有4000亿美元消失了，知道吗？这4000亿美元意味着可以干什么？可以买400条航空母舰。400艘吧，航空母舰啊，不400条啊，条显得小了点儿。哎，我们一方面勒紧裤腰带说我们现在没钱造航空母舰，我们先吃饱了再说，知道吗？可另一方面，我们这个钱就这么悄悄的这个出去了，对。这是我们存在的极其重大的隐患。要我的判断，未来3-5年之内，美元会真的变成一堆废纸。大概美元在这个世界上的历史，用二次大战结束以来去讲的话，从1945年到1973年，那个时候的美元叫美金，它跟金子是等价的，知道吗？73年到08年叫美元。他还值点钱，知道吧？08年之后可能会进入他的第三阶段，叫煤子，知道吧？或者发霉的子，知道吧？哎，这也是我们的问题。工业经济结构它的矮化，这个赚来的钱可能还不见得拿得回来，留下了巨大的污染，消耗了巨大的资源，这个是我们的失。如果说要失的话，其实还有一些别的失，
不知道诸位体会到没有啊，就是党和政府在老百姓心目当中的形象其实是下降，干群关系是比较的恶化。哎，本来说中国共产党代表中国人民的根本利益，大家都信，他再犯错误我们也认，可逐渐逐渐他变得是这个犯错误的这个代价老百姓来承担，然后收益他都装到自己腰包里头去的时候，这个你再说他为人民服务人家就觉得不太信，慢慢就变成为人民币服务。看，而由此使得我们这个社会存在重大的隐患。看，这个也是一个失。所以总结来说，德主要是在物质上我们增长了、提高了、发展了。啊，这个功主要是这个，失其实就是我们为了得到这些物质成就，我们其实付出的东西是足够多的。哎，这个诸位如果有兴趣再去体会当年五四运动所要推翻的那个三座大山的时候，那叫什么？叫帝国主义，是吧？封建主义、官僚资本主义三座大山，是吧？你会发现一不小心，帝国主义是夹着尾巴逃跑了，但是现在又夹着皮包回来了，是吧？封建主义是什么？诸位，什么叫封建主义？封建主义是吃地皮、吃地租，知道吗？你们仔细想一想，我们今天有非常多的富翁是在吃地皮、吃地租，知道吗？这个武汉汉正街那一条街上，商人在辛辛苦苦的挣钱，对吧？可是那挣来的钱大半交了房租了。 OK， 这是什么东西？随着吃地租的人越来越多，其实这个社会的封建色彩是越来越强的，同意吗？再就是官僚资本主义。官僚资本主义是一个什么概念？官僚资本主义里头有两个概念，第一个就是官僚。我们现在发现为什么大家愿意去考公务员啊？啊，这个当官能挣钱，是吧？我告诉你说，当官的大部分也不见得能挣钱，只是比较稳定，因为我跟当官的接触的实在太多了，这个我挺可怜他们的。真正当官的能挣钱的基本上都是一把手，只要你在二把手位置上你上不去的话，其实你想弄到点钱是就不容易的啊。我收到一个这个短信，大概就讲这个当干部跟当那个这个小姐有什么类似之处，是吧？他大概说第一个类似之处就是没日没夜，知道吗？第二个就是吃青春饭，是吧？第三个就是对谁都得陪笑脸，是吧？啊，第四个是，哎呦，这个就是，总之大概有十条相同的地方，挺可怜的，知道吗？可是，一把手、拥有实权的、含金量比较高的那个群体，他们的感受是确实比较好。我的判断其实，这个1989年的时候，当时我们说要反官倒、反腐败，啊，我89年的时候也参加过学生运动啊。啊，这个作为北京的学生，在89年的时候不参加学生运动的人可以忽略不计，知道吧？但我后来反复体会，89年的时候要搞定一个有实权的处级干部的位置，就是要通过行贿来买这个官，知道吗？其实我估计啊，2万块钱都用不了，2000块钱大概就搞定，知道吗？看，甚至你钱还塞不出去，有钱还搞不来，知道吗？其实那个时候还相对比较廉洁。
到了1998年的时候，一个县长的职位大概需要20万。到了2008年的时候，大概需要200万，可能还打不住之类的。这样就出来一个叫官僚主义，看见吧？那么这个群体又掌握着国有资产的时候，就形成官僚资本主义 ，OK？ 就我现在用的全是马克思主义的分析啊，注意听懂了啊，我其实不是个马克思主义者。但是马克思主义分析它就是这么分析的，中国共产党的这个理论它有马克思主义的非常重要的成分。OK， 你按这个分析的话，你会发现三座大山一不小心悄悄的又压上来了，知道吧？可不是那个什么住房、医疗、教育的三座大山，那是三座小山，明白吧？真正的三座大山，没准又是帝国主义、封建主义、官僚资本主义，它又回来了，瞧见没有？这是诗啊。如果今天这江姐从渣滓洞里头再爬出来的话，她一看说这，她可能就接受不了，知道吗？她说你发展，那蒋介石手里也发展，那蒋介石手里他也会说发展是硬道理啊，这道理谁都会说呀。秦始皇时代难道不想发展吗？看。我不知道诸位想过这个问题没有啊？问题是为谁发展，靠谁发展，发展成果由谁来分享，这是决定社会制度性质的要害。诸位同不同意？所以，如果说你这个国家只顾发展，不顾它的这个道义层面上的东西的话，那么最后它道义丧尽的话是非常危险的。我老实告诉大家，我是热爱共产党的，这没有错。这个我看到这些现象，我是痛心的，因为我其实按照小平同志的这个当年讲的社会主义本质的五条，就叫解放生产力、发展生产力，对吧？消灭剥削、消除两极分化、实现共同富裕，是吧？就这么五句话吧。我一想，他解放了外国在中国的生产力，看见吧？发展了外国在中国的生产力，然后扩大了剥削，这个加速了两极分化，那共同富裕就不见了，知道吧？这个大概是一个现实。如果要小平同志从棺材里爬出来的话，那我怀疑他也不高兴啊。哎，因为对于小平同志来讲，他也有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需要解决。因为他曾经发过誓，说我要是复出以后，我要搞的是社会主义，我绝不搞资本主义，知道吗？因为毛主席当年说他是走资派的代表，走资派的代表就是说小平同志要走资本主义道路，知道吗？如果走着走着真走成资本主义道路了，那他怎么去见毛主席，明白吗？对，我各位想过这个问题没有啊？如果说毛主席批评他说你要走资本主义，小平同志说我搞的确实不是有中国特色的资本主义，我搞的就是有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我们实现了共同富裕了，那对不起，毛主席错了。 OK， 说明毛主席当年看错了，他不是走资派， OK， 他是走社派。什么叫走资派？听说过这个概念吗？就他那个方向上他是要走资本主义道路， OK， 他这个逻辑就是这样的啊。如果说最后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变成中国特色的资本主义，那我估计小平同志在地下一定跟毛主席没法交代，知道吗？他们俩其实关系很深很密切。哎，到1973年、1974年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别的人选的情况下，毛主席就希望邓小平做检讨，只要你检讨一写，我马上就重用。小平也是比较硬质的嘛，就不写，写了检讨多次通不过，最后是季邓奎帮小平的这个检讨里头加了四个字，叫永不翻案。毛主席一看啊，这不错啊，啊，那就你那出来赶紧出来工作，知道吗？哎，所以我估计，为什么小平其实还是比较有分寸的，因为他心里头一定有毛主席。他向他保证过，发过誓，哎、okay? ，
啊，我不知道诸位想过这些问题没有啊？啊，因为后来的舆论宣传把小平同志说成是一个不分性自性社的这个一个政治家，错了，人家哪怕南巡讲话的时候也是这么说的，说只要政权在共产党手里，我怕你搞一点资本主义，不怕，明白吗？所以他还是有的，他还说这个我相信马克思主义啊，你看。为什么中国共产党能够一党执政？因为他向中国人民庄严承诺，他要搞共产主义，他现在搞社会主义，他要为人民服务。他有这么一个庄严承诺，那我们就接受他的一党执政 ，OK？ 最后，如果说你说我共产党员也是人，我也是要捞钱的，知道吗？那就完了，那你马上失去一党执政的合法性，明白吗？反正既然是大家都是要分田分地的，都是要为人民币服务的，如果你认为这个共产党就是一个就无法有信仰、无法为人民服务的这个宗旨，那逻辑上讲，他就得接受三权分立的体制 ，OK？ 明白吗？这是一个交换，诸位同意吗？中国的政治体制本来是有合法性的，非常强烈的合法性，就是因为这个政党承诺为人民服务。哎，如果最后你把发展的成果都往自己腰包里装，甚至还有一部分装到美国人的腰包里头去，那你合法性马上就下降了。OK， 好，这个刚才讲的其实叫功过，讲得失的时候可以更加复杂一点。因为前三十年我们也有经验要总结，也有教训要总结，后三十年也有经验要总结，也有教训要总结。前三十年如果要总结的教训，我同意，前三十年主要的缺陷是管得过多，统得过死，对于市场防范警惕太高 ，OK， 使得有一部分人的积极性不能够得到恰当的利用。就那部分比较自私的人的积极性不能够得到恰当利用，看，因为自私也能够产生生产力啊，自私也能够创造社会财富啊，你看，这部分人的积极性其实也是要重视，也是要认真对待。这个我认为是前三十年，其实我们的主要教训。前三十年的主要经验是什么？我们确实新中国建立以后，有一大批愿意为社会主义、愿意为祖国的强大、昌盛和繁荣而不知疲倦的工作的那批人，其实他们的积极性在前三十年是得到了恰当的、充分的利用的。OK， 我就举刚才讲的这个运尸飞机为例啊，因为为什么讲这个呢？除了因为我是在航空工业之外。还因为最近出了一本书，书的题目就叫《起飞》，副标题就是陈布什和他的运尸飞机。陈布什是运尸飞机的主要设计者之一。哎，这个家伙啊，但是不能说这个家伙啊。实际上，在我心目里头，他本来就是英雄。他是1956年的时候，在他27岁的时候。设计了中国的自行设计的第一架飞机叫歼教一，57年设计了第二架叫粗教六，58年大概设计了强五，哎，然后到70年的时候去设计那个176座的大型民航客机运十，看，他拿多少工资？他拿的工资就是48块钱、56块钱。他跟别的所有的大学毕业生，工作是没有差异，工资是没有差异的。但是他的水平可是真不得了，因为他这样的总设计师根本就不计较报酬的工作，所以使得一线的那个技术工人也从来是不分白天黑夜，不分干多干少有什么区别的，在那里认真钻研。所以你要知道，因为一个飞机它不单是设计啊，而且是制造啊，而且是改进啊，有无数环节，无数人在那里奉献，才能够那么快的速度去这个从一穷二白的基础上
去研究制造出飞机来。来，就我们北航也有一个例子，我们北航在1958年的时候，我们师生用100天时间，从设计、带制造、带试飞，花了100天时间，我们搞出来一个叫北京一号，知道吗？北京一号是大概，我印象大概是十几个座的轻型民航客机，知道吗？十几座的飞机。诸位，这一批人参与了北京一号设计研发的这一批人，后来就成为航空工业里头特别重要的骨干，因为他们有一线的实践的经验做积累。OK。那么这么一批人，是抱着国家强大，是抱着技术救国、抱着工业救国的目的来工作的。他不是一个两个。我要举一个例子的话，还可以举一个例子，就是我刚刚看到的，我此前还真没听说过这个人，他叫李双良，诸位听说过吗？李双良是太原钢铁公司的一个退休工人，1982年退休的。1982年退休以后，他干了一件事情，就承包。大家一听承包就是跟钱有关啊，他真跟钱没关，他要承包治理一座2平方公里的矿渣山，就是太钢炼钢啊，大量的渣，就包括钢渣、炉渣什么的各种渣了，在那里堆了2平方公里的这个范围，然后风一来就尘土飞扬。这个使得整个不单是太原钢铁公司，而且整个太原城的环境都受污染。可如果要治理它的话，没有2亿、3亿是拿不下来的。然后这个李双良，这一个普通的退休工人，他说：“我不要国家一分钱，我只要一个矿渣的治理权，我就把它治理好。我用7年的时间把它搬走。”有人当然很奇怪说，这个又出来一当代愚公子的嘛，一搞头一搞头。2平方公里一座矿渣山，你能搬得走吗？哎，他说实际上我已经测量过了，每吨矿渣里头有60公斤的废钢，知道吗？把那个废钢过滤出来，我就有可能去产生效益，用这个效益去支付各种各样的运输搬运的这个费用。OK。最后这个工程实际上7年确实没完成，花了14年完成，完成总共的产值是2点多个亿，其中盈利1.2亿，知道吗？就搬走这座矿山，还给太原钢铁公司挣了1.2个亿，他拿什么？他就拿退休工资。那么李双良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劲头呢？其实他那个产值啊，还有一部分产值没算，就他这个2平方公里的矿山被他治理了之后，还剩下0.54平方公里的矿渣。OK， 这是因为新矿渣还不停的这个要投入。OK， 所以这个0.54平方公里是你就无法再缩小，那么就腾出来1.46平方公里的土地，对不对？1.46平方公里的土地的价值值多少钱？这个没算啊，没算，把这个算上，他创造的价值就更大。那么人家就觉得特奇怪，你这老头儿，对吧？这个不在家里头好好颐养天年，你东跑西颠的，干啥呀，对吧？反正是治理矿渣，国家头呗。李双良大概就说了这么一个话，说我在旧社会是一个文盲，是一个农民，解放前的时候是加入到矿山里头做矿工，解放以后进了扫盲班，做了矿山里头的爆炸爆破工。当然这人比较聪明啊，这个爆破技术比较好，所以他觉得一旦等到60岁以后，说我就没有国家，没有机会给国家做贡献了，觉得很郁闷，因为感觉到这个我的整个生命整个感受都是要感谢党感谢国家。他有一个说法，就是说这个，因为有人当时82年的时候，其实已经有很多怪话了，就是说这个党要抛弃工人阶级啊什么什么的，
然后李双梁子这个什么说法啊，你们那些说法我都不听，就新中国工人阶级的地位再低，躺着也比旧中国的工人阶级站着的地位要高啊，人家是这么一个感受，知道吗？他带了一帮退休的老头老太太共同干的这件事。 OK， 所以诸位，因为后来我们所接受的是一套比较自私自利的教育，我们就把改革开放前的人也都想象成自私自利的。只要是自私自利的人，他又是大锅饭的分配体制，一定是养懒汉。我同意，我100%同意。OK， 可是如果这个大锅饭的分配体制和这一群理想主义、集体主义、爱国主义的这个群体结合，实际上可以创造无穷的效益。诸位同意吗？这是一个基本逻辑。OK。这个1994年的时候，我是到贵州的安顺动摇摇基地，就是我们一个航空工业基地，又搞飞机又搞发动机，去做一个课题，在那里待了整整一个月，正好赶上动摇摇基地30周年基地建设的大庆，诞生30周年。这个它是1964年的时候整体搬迁到贵州安顺去了，就黄果树那个地方分散进洞，然后跟着去的就是大批的北航、西工大、哈工大的这个毕业生到那里去，都要写血书去参加支援航空工业的这个建设，否则你因为那个地方是保密单位啊，啊，又防止中国跟美国打起来之后我们有三线啊，就是根本不怕你把我们上海、武汉都炸光，知道吗？我们还有贵阳啊，还有四川啊，我们还有安顺啊，还有黄果树啊，我们当初这么个想法，知道吧？这个想法当然你们今天听了有一点不可思议，说干嘛要准备把武汉、把上海都炸光？能不能不炸光？是吧？我告诉你说，当1964年美国在越南的战争升级以后，中国就要面临跟美国之间的面对面的较量，就要准备战火蔓延到中国来，知道吗？你为了让美国不敢把战火蔓延到中国边境，你就要摆出一副不要命的架势，明白吗？就告诉你啊，美国你来有来无回。 OK， 这才不敢打。如果说你说那个我这个能不能不动啊，那个能啊，美国知道你害怕他这个讹诈，你知道吗？就像你们商品市场上讨价还价的时候，你一跺跺脚说我不要，哎，他就追上来说，哎，给你，明白吗？这是军事外交艺术的极其高明的一招嘛。哎，所以我们把这个工厂就搬迁过去，到了那个地方，所有一切的生活设施都极其简陋，真的叫天当被子地当床。这个故事。在1994年，他们这个联欢晚，这个庆祝晚会上，用各种各样的这个舞蹈啊、唱歌啊、诗朗诵表现出来，我当时就很感动。这是什么样的一种力量？你还要说那时候不干活还养懒汉，这绝对是一种污蔑，知道吗？懒汉有没有？有的。但是你要分清楚是主流还是支流，哎。所以诸位，这个我刚才总结，我们前30年的经验实际上是很好的调动发挥了集体主义、爱国主义、社会主义的积极性，它和公有制和计划经济是可以结合的。但是我们对相对比较自私的那部分人的积极性确实没有加以比较好的利用，我们对于市场的管制确实过严了啊，我承认。哎，那么改革开放之后我们要这个吸取的教训是什么呢？啊，我们首先可以总结经验，我们利用了自私自利作为动力，使得中国的产能得到了释放。哎，我们确实在这个期间获得了经济比较快速的增长，这我也同意。但是这个快速增长里头，我认为本来也应该，因为按照正反馈发展的规律，
前三十年每年年均增长是7.2%，后三十年本来就该快一些 ，OK？ 它确实也快了，我看这个也不错。这是利用了自私自利作为动力去发展经济，但是它主要的缺陷就是把自私自利这股力量释放的过头了。释放过头达到什么地步？他把所有的爱国主义、集体主义、社会主义，把雷锋精神、把焦裕禄精神、把王进喜的铁人精神都当作傻瓜蛋去嘲讽，这个就是过分了，使得我们整整一代一代的年轻人不知道可以有一个不同的时代，不知道可以有另一种不同的想象，认为人生下来就只能是自私自利，这是问题，这是问题。这个你要说，如果说问题特别大，我实在感觉到我们对于市场经济的负面效应缺乏足够的认识，不单是市场经济对于道德体系的摧毁的作用我们缺乏足够的认识，现在为什么出三聚氰胺，为什么出矿难，为什么诸位作为医学院的学生感觉到医生在社会上的这个形象正在被妖魔化呀？体会到了吗？这就是因为一旦道德精神这个力量失去之后啊，其实医生、教师和公务人员都会变得非常可怕。我告诉大家这个简单的逻辑啊，就比如说我买一瓶矿泉水，矿泉水生产商和我矿泉水的消费者之间，我们关于矿泉水的品质和价格，我们的信息相对是对称的，知道吗？同意吧？他要卖10块钱，我们肯定觉得他这里头有问题，卖1块钱我们觉得差不多，卖2块钱勉勉强强可以接受，是吧？是这意思吧？实在不行我还自己带水，我还就不要他了。看我们跟矿泉水的生产者之间，我们在信息上、在力量上都是比较对称的、比较平衡的，所以矿泉水厂去生产这个他也挣不了多少钱。但是作为老师和学生的关系，信息非常不对称，知道吧？作为医生和病人，信息非常不对称，信息非常不对称的情况下，双方进行交换一定是一方要吃亏，而要吃大亏，明白吗？比如说我现在要进医院，我感冒了，人说哎，你这可能是肺炎啊，你去做个 X 光透视。我一听他对我非常负责，知道吧？很认真。他要真是肺炎呢，因为他确实有可能啊，没准甚至是猪流感呢，是吧？可是他是真负责呢，还是对他的钱包负责？很可能开一张 X 光单大概提成10%，如果开张 CT 单提成20%，为了这个提成费，其实我这个医生就可以开大处方，给你上各种各样的检查手段，明白吗？这时候你是作为病人，你是接受还是不接受？不接受你心里头打鼓，我要是真有病咋办？可接受你又觉得这个我这钱是不是花冤枉了，是吧？很委屈吧？手术台上医生跟病人的信息更不对称，因为病人已经被麻醉翻了，是吧？然后你这个刀头一歪，对不起，他就活了，刀头再一歪他就死了，看见吧？这种情况下你是不是作为生产者，你掌握了消费者的生杀予夺大权，对吧？正因为这样，所以那个病人要给你塞红包，知道吗？就怕你不收，你收下了他就放心了，你不收的话他就怕你把他弄死了，知道吧？对。再当然还有公务员，公务员跟这个普通老百姓之间，在承包发包等等这些环节上掌握着不对称的信息，所以可以赚大钱。那我们这个整个市场经济逻辑是说，没有关系，没有关系，每个人追求自身利益最大化，社会利益就最大化。那我们整个改革开放以来讲的都是这套思路，你会发现，假设说每个人追求自身利益最大化，在市场真的是信息对称、力量平衡的情况下，它真可以产生他所说的效果，
就没有问题。但是市场存在的大量的这个产业，大量的行业，它其实信息是不对称的，明白吗？这样就会使得这些不对称的行业本来是需要道德 ，OK， 需要自律。你把自律放弃掉之后，就全最后就变成是这个医生，就可能变成从白衣天使变成这个白衣魔鬼，是吧？教师本来是太阳底下最光辉的一个职业，现在变成是月亮底下很黑暗的一个职业，知道吗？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学校收钱的名目是真多呀，哎，本来说应试教育，他说应试教育的钱，现在说素质教育，这不搞应试教育，不按照分数来了，派位随机派位，你以为这就好啊？为了避免随机派位被派到那个差的学校里头去，你就给得给那个好的学校10万、8万、30万里头往里头交 ，OK？ 这就是你会发现其实。这个学校，你再说他还是这个怎么样教书育人说不通，知道吧？这样就整个社会的道德沦丧。那可是我们还可以把这个问题先暂时先撇开不管，看我这个特大度，知道吗？市场经济还有一些重大的缺陷在哪里？它使得干活的人，真干活的人是拿不到钱的。这不干活玩投机的人是赚大钱，诸位体会吗？这个2006年到2008年，中国的股票市场一次过山车，你们知道让多少城市白领家庭巨幅财产缩水，是吧？一部分家庭倾家荡产是没有问题，相当多的家庭是遭到股市的惨痛洗劫，哎，钱到哪里去了？我告诉你们，我还真知道一个家伙，他2006年进股市，60亿人民币，钱也不少啊。可2007年年底出股市是1000亿人民币，他干什么了？他什么都不干，就是来回倒腾，来回炒，就是坐庄。就是绑定证监会，绑定上市公司 ，OK。但这钱他不见得一个人分得了啊，吞得了，那没准得给很多人一起分一分啊。这真落到他手里，能剩下500亿也就不错了。可是你知道，这个就叫市场经济的巨大的负面效果。我的体会。这个，如果真的让小平同志回来看到这种现实的话，我怀疑他真不能接受。因为在1992年的时候，关于股票市场，他有过一个说法，说股市这个东西允许看，但是要坚决的试，试了不好咱就关掉。我估计他要活过来说，那咱们现在看来确实不好，关掉算了。哎，你再比如说期货市场，期货市场是保证金交易，交10%的保证金就可以买未来3个月的期货，哎，那么期货市场上90%以上的期货合同都没有实际交割，实际交割的不到10%。赚你是10倍的赚，赔你是10倍的赔，判断方向错误你就10倍的赔。哎，这里头也造成了一些人暴富，一些人暴穷。哎，还有当然是比如说彩票市场，也是我们玩这个市场经济一不小心玩出来的东西。如果说股票洗的是白领的钱，彩票洗的就是农民工的钱，洗的是蓝领的钱，洗的是穷人的钱，洗的是退休老头老太太的钱。他老给你制造幻觉，说啊某某某中彩票了，1块钱就中100万，你反正1块钱你就先扔吧，扔着扔着他就扔了100，因为他想的这1块没中，扔2块吧，2块没中扔100吧，最后10万往里头扔，
当然没这么多钱啊，10000000的往里扔，就把你家扔给扔个这个倾家荡产，哎，啊，你扔的越多越心疼，想的就是我们已经扔了那么多了，下一次没准机会会提高，是吧？是这个逻辑吧？哎，我就非常奇怪，如果中国搞市场经济的话，这个其他的还都有点名目，开放彩票市场是特别没名目的，我怀疑一定是这么回事。一定是体育总局找财政部要钱去了，说你看发展体育事业搞奥林匹克咱现在没钱，财政部说咱现在要钱，财政部说要钱没有，要政策有，你卖福利彩票吧，啊，卖体育彩票吧，然后这个邓普方的福利基金会也跟他财政部去要钱，财政部说要钱没有，福利彩票肯定吧，就我的意思，这是财政部很不负责任的态度，知道吗？不能这么去筹集钱，因为这么筹集钱不简单是让整个社会变得投机取巧，而且你实际上是洗了穷人的钱，知道吗？让多少穷人家庭倾家荡产。钱当然是需要的，但是什么臭钱你都敢要啊，对吧？股票市场还有一个名目，说股票市场是为融资为筹资服务的，哎，我们要发展市场经济，我们要这个支持企业的发展壮大，我们要给企业融资渠道，那这个股票市场就是一种融资渠道，至少它人家还有一个名目。彩票市场实际上是连名目都没有，就是一种不负责任的卸包袱。当然股票市场的认识我看现在需要重新调整，你最大的问题在于什么地方？实际上以全世界的经验来看，没有一个股票市场不是一个赌场，世界上所有的股票市场都是赌场，都是两极分化的粒子加速器，在促进生产方面有多大的作用我非常怀疑。最典型的例子就是德国和日本，二战以后德国日本在50年代60年代70年代经济高速成长的时候，德国日本的股票市场都很不发达，等到80年代以后这两个国家的股票市场发达起来了，他们经济都衰落了。哎，中国其实也有体会，2000年到2005年当中国经济还在健康成长的时候，连续5年熊市，等到我们现在其实要进入一个经济萧条期的时候，它嘣连一个股票大牛市，然后再给你大跌，哎，所以你说如果股票上是个晴雨表，它是个反向的晴雨表，股市越旺的时候，说明实体经济当中的投资机会越少，哎，只能去炒股票。反之，实体经济越好的时候，那股票市场是没有人去炒的，明白吗？说到底，大家不愿意去挣高风险的钱，愿意挣稳稳当当的钱。实体经济正在蓬勃发展，有稳稳当当的钱可以挣，不愿意玩股票，知道吗？至于说期货市场，问题当然更大。要我的建议，就应该真要搞社会主义的市场经济，我们总结一下这个经验教训，就应该是一个关掉股票市场、关掉期货市场和彩票市场的一个市场经济。哎，有人可能会想说，那这个股票市场，那我已经现在有股票了，你这一关掉，我不就吃亏了吗？是吧？至少你可以说，你要搞市场经济，你要不要保护私有产权？我告诉你，我就保护，就保护你私有产权。你现在不是有长虹的100股股票吗？可以啊，你这个股票还是你的，你要分红还可以啊。我改变股票市场的交易规则，我把现在每天可以买进卖出变成说你今天买进之后180天以后你才能卖出，我看你投机去，听懂吗？下一步我再给它延长到365天，分红还可以，但是想炒作，对不起，不行。
现在我们这个股票市场是一种什么感觉？就是谁也根本没有哪一个股东是去关心这个企业发展，全都是想高这个低进高出，全都就是炒作。所以咱北京有一个说法，就叫京城有四种傻的人，四大傻，知道吗？四大傻之首就是炒股变成股东，知道吗？就被套牢了，他只好变成股东，他又不忍心割肉，那就你就被套吧，10块钱买进5块钱，然后跌到2块钱，跌到1块钱，他说已经跌了9块钱了，反正剩下也就一点点了，我就等着等着他往上涨，他要老不涨了，他就被套牢，知道吗？炒股变成股东，炒房变成房东，是吧？养小蜜成了老公，练功练了法轮功，就全是傻瓜蛋，是吧？听说过这说法吗？可能养小蜜变成老公好像稍微要解释一下，他本来想玩女人，知道吗？结果被女人玩了，就变成老公了，就跑不掉了，知道吗？就这个逻辑啊。你这社会到这个地步实际上是非常有问题。你再比如期货市场，说我已经有了比如说2000吨铜，我已经买了期货了，你咋办？我说也好吧，你不是买了2000吨铜吗？产权还归你啊，但是我要求你追加保证金到100%。哎，你不是要买8月份的期铜吗？5月份，对不起，你就得把2000吨铜的全部货款你给我一次性缴清，我看你投机去，哎，当然注意，这实际上还有投机，但是投机程度会被大大的压缩，知道吗？然后在这种情况下，我甚至觉得社会主义的市场经济，既然是市场经济，你关掉了这些资本市场之后，要开放一个资本市场，就要开放私人商业银行，哎。我们今天社会面临两种争论，一种争论认为，实际上既然要对市场经济进行批判，那就干脆把它全关掉，然后我们再回到公有制计划经济。还有一种主张说，既然要搞市场经济，就得搞美国式的市场经济 ，OK， 就得什么玩意儿都让它出来，一切放任自由。我认为其实可以介于两者之间。我们搞一个中国版的创新的市场经济，市场的狂风巨浪的这种投机我把你取消掉，但是一般生产性制造性商品流通性的投机我还可以允许存在，甚至一定程度上还要鼓励发展，哎，勤劳致富可以，纯玩投机非生产性的就不行。当市场经济其实还有一些别的问题，比如说山西大同的煤矿，大庆的油田，胜利油田，啊，比如说陕西榆林的煤矿，这一类的东西实际上是大自然赐给全中国13亿人民的埋在地下多年的宝藏，这其实跟你个人勤劳致富没关系，不能因为你是这个矿的矿主，你就可以把地下的资产当做你自己所有，你只干了一件事情，就是开采挖掘，哎，这些矿基本上就应该公有，哎，再比如说像这个三峡大坝之类的东西，我认为它就应该公有。你想三峡大坝谁在干活？太阳在干活，是吧？把水汽蒸腾上来，然后落到长江中上游变成水，冲击水轮机，然后钞票就出来了，是吧？电就来了。这个东西是太阳送给我们13亿中国人民的，凭什么你少数人所有？你要到私有制的话，你是不是要把三峡大坝也给它私有化？OK，
这一切就应该公有，公共基础设施应该公有，教学、教育、医疗、住房是应该用公有制和计划经济来调节、来管理。哎，但是比如说服装业，通通放开，市场调节；比如说制鞋业，比如说手表业，比如说 MP3、MP4 业，那就可以放开，市场竞争。哎，甚至比如说我们的一些重要产业也都可以考虑有限度的放开，因为在那些产业里，在我刚才讲的这种比如说医疗这个产业是本来是特别需要公有制的。今天吃饭的时候跟你们几个同学就在讨论医疗这个产业为什么特别需要公有制，道理非常简单，我不知道诸位有没有体会过啊。医生希望什么？如果医生希望赚钱的话，希望这个社会病人越来越多越好，是吧？如果这个医生真把病人的病给治好了，病人越来越少的话，你这个医生这行业就不好存在下去，是吧？所以出于医生自身利益的需要，其实应该鼓励疾病不断的增加，哎，是这个逻辑吧？哎，你们那个前头有一个医学院的学生誓言，我刚才看了啊，说我致力于啊，我一生精力我要投到这个消灭人类的这个疾病，真要消灭了，对不起，你也消灭了，知道吗？哎，而且一定是他病得越重，他交出来的钱越心甘情愿，他要是比较轻的病，你赚不到几个钱。 OK， 我说这个道理就像公安部的道理是一样的，知道吗？公安部要发展怎么办？就要社会治安乱乱的，知道吗？小偷强盗一大堆，知道吗？啊，这公安部说我增加编制啊，这个现在警力不够，知道吗？警力越多，他支配的资源越多，公安部长的权力越大，看见吧？然后这个当然立功表彰受奖的人也越多，是吧？但辛苦是辛苦，毕竟钱多了，看见吧？其实医院跟这个公安部是有类比之处的。其实一个社会最好的时候应该没有公安部。一个社会的健康状况最好的时候应该没有医院。医院可以降低到非常低的水平。然后大家说这个同学马上就问说这个那我们医生咋办啊？我说是这样，如果是一个公有制社会，你把病人都变成健康人来，那你可以干别的嘛，看见吧？公有制条件下你不怕医疗的岗位消失，私有制条件下你一定特怕医疗岗位消失，知道吧？这样就跟你的医疗目的根本就发生冲突，诸位同意吗？有人觉得不同意啊？这个我告诉大家，我一个也饭桌上也跟他们讲过一个切身的感受体会。这个我前些年身体是比较多的这个疾病，比如说反复感冒，哎，肯定不是猪流感啊，叫过敏性鼻炎。我去北京的协和医院做过检查，然后比如说容易拉肚子，人家说这个叫慢性结肠炎 ，OK， 他都告诉你这个都不容易治。完了，当然还有其他这个疾病 ，OK， 比如说很容易疲劳，这个讲课精神就不像现在那么好 ，OK。牙齿这个比较早的时候它就会松动，哎，你说那比如说你牙齿的问题你看牙科，对吧？这个眼睛睁不开你看眼科呀，鼻子的问题你看鼻科啊，对吧？肚子的问题你看肠胃科，反正这个医院这个科室全得很，你就去啊。我感觉有问题，不对，我感觉是一种总体性的疾病 ，OK， 不是哪一个部门的病，哪一个科室的病，它实际上是一个总体性疾病。可能跟这种比如说因为总体的东西是血液，这个东西是整体的，它在全身流动，知道吧？但是不是血液病呢？也不是，可能是什么，就是也许就是血液的这个供给量不够充沛，不能够滋润各个方面，看见吧？所以各方面都出疾病。
我现在当然是各方面都好转，比如说反复发作的感冒，现在我已经大概有一年时间不发作，哎，这个拉肚子就慢性结肠炎，不知道什么时候好了。讲课原来比较容易累，现在我大概一天三个单元讲我都没事，知道吗？可以站着啊。再比如说牙齿原来松动了，现在变得坚固了，看见吧？眼睛感觉，哎，你会发现一切都好了，为什么？是因为此前这个长期体力透支之后啊，后来就迫使我休息，看见吗？我无非是增加了休息 ，OK， 实现了中医说的那个早起早睡 ，OK， 然后这些问题都解决了。如果说我继续透支，然后这儿继续看病，那儿继续看病，其实这是不对的 ，OK， 为什么会这个？为什么会形成比如说癌症啊，比如说糖尿病啊，什么心脏病啊，在我看来都是长期体力透支以后逐渐逐渐研发出来的这个疾病，最好你不透支，看如果都不透支，那么医院不就没事干了，看见吧？但是大家放心，因为我们是一个市场竞争的社会，压力都非常大，所以一定会透支，明白吗？所以你们一定是有工作的，而且工作一定会越来越繁忙，知道吗？所以去体会一个道理啊，就是你真的已经是病情的后期了，一定得靠西医。但如果说我们有可能让人不生病，岂不是更好吗？哎，那么怎么是让一个社会不生病变成是一个大家基本都不生病的一个社会？要生病也是一次一个轻病，这个很快会恢复的那种。那其实实际上是需要医疗上的这个公有制，明白吗？美国医疗体制是一个私有制的这个体制，尽管有各种各样的医疗保险、社会保障，但是美国的医疗经费占到全美国 GDP 比例达到14%，知道吗？这意味着什么？14%的医疗经费意味着实际上医院这个体系、医药公司这个体系赚了大钱，明白吗？最后所有这些费用都要打到的企业的成本里头去，都要从税收里头来。所以诸位，美国现在总共的债务累计是65万亿美元，其中的国债是11.2万亿，其中的医疗债务，我具体数字不清楚啊，一共是就是说国债加上医疗债务加上社会保险保障的债务合计是65万亿，我怀疑那个医疗债务恐怕得超过20万亿，知道吗？而美国的国内生产总值一共是多少？是13.8万亿。这样一种医疗体制是一定要破产的，可是现在还是我们某些人学习的对象，这不是问题吗？不是要反思吗？对不对？这个教育这个行业一样的有这个特点，也其实是需要公有制，需要和公有制相配合的那种这个社会责任感。因为我切身体会什么是好老师，一个优秀的数学老师讲完数学课，其中没准有50%的人成了数学迷，一个优秀的物理老师讲完物理课，有50%的人成了物理迷。看，如果这个太好的话，那至少有20-30%应该吧。如果说这个老师讲完这个课之后什么兴趣都没有，听完了就记住了，考试的时候再背笔记，考完再忘笔记，说明我们被培养成废物了，知道吗？老师自己是热爱教学事业的，热爱这个专业的，对专业有兴趣有钻研，对他的来龙去脉比较清楚，对专业的重要性比较了解，他讲课的时候一定让你们有很强的专业兴趣， OK？ 你们仔细想一想，这样的老师大概全国范围内都比例比较低，能够一个学校里头有30%-40%就不错了，知道吗？
多数的老师照本宣科，滥竽充数啊，看。可是同学们不知道，因为你不知道一种什么样叫正常的教学体系，因为我们长期生活在不正常状态之后啊，我们就以不正常为正常，知道吗？我告诉诸位，我曾经就以不正常为正常，包括我对我自己身体的判断，我也是这样。那时候我这个身体比较胖，知道吗？今天来的时候，武汉大学的这个华工的你们的郭梅老师就说：“哎，你这个怎么变得这么瘦了？”我大概减了10公斤，哎，我根本没有减肥啊，根本没有 ，never， 知道吗？我这个人是根本不关心形体的一个人啊。我以为这个中年发福是一个正常状态，是吧？是正常的吧？后来发现错。随着我身体状况的改善，体内的能量上升，它清理脂肪的能力就加强，知道吗？就把那个脂肪给清理掉了，我自己都不知道啊。所以我发现，实际上我们生活当中常常是以不正常为正常，因为大家都被培养成垃圾了，我们就以为垃圾是正常的。OK， 人才是不正常的。OK， 当我们大家都不搞技术了，我们以为这个搞技术是不正常的，不搞技术是正常的。当我们大家都去考托福、考 GRE 的时候，我们以为这就是正常的。当我们都去考研究生的时候，我们认为这是正常的。实际上，研究生那些考试怎么考，我觉得针对一个医学院的学生，不见得是最重要的。关心、寻找方法、寻找途径去解决医学上的各种难题，你有这个动力做基础去钻研，这本来是医学院学生的正常状态。OK。最后，我们不去面对疾病，不去面对病人，我们躲在实验室里头自己去玩自己的实验数据，玩统计，可以发表论文，这实际上是一种极大的不正常，知道吗？会发表论文可不是会当医生啊。这个席间的时候，我跟这同学们还谈到一个中国一个好医生的故事。那反过头来体会我们为什么现在医院里头不容易培养，医学院里不容易培养出好医生来。那个人是张仲景。张仲景是40岁的时候开始学中医。为什么学中医？道理非常简单，他当时是长沙太守，相当于我们今天的湖南省省长。作为长沙太守，在他的任期之内发生了一场大规模的瘟疫，长沙城里头死了一半人，他那个家族就死了1/3。然后他就发现，哎呦，我这个似乎是做一个死人太守似的，不爽，他开始立志学医。他一学，一不小心就学出来一代名医。诸位，你们体会这里头的道理没有？也就是说，学医的动力实际上是比一切都重要，知道吗？如果我们不面对疾病，不面对痛苦，不面对问题的话，我们学医没有深切的内在动力，他就出不来名医，知道吗？你解决一个问题，积累一点自信，再解决这个，再积累自信，逐渐逐渐，当然他不是一不小心，也是经过一个过程去成为一代名医的。这也是一个正反馈过程。所以要我体会的话，这个60年功过得失，要总结医疗界60年的功过得失，也是值得总结。在医学人才的培养上，其实前30年有可取之处的。它的要害就迫使你医生要面对病人，迫使大城市的医生要下乡去为贫下中农和工人要看病。当你面对各种各样的这个病人都出现在你面前的时候，
你这时候你很难推脱说我是眼科的，鼻子科的病我就不看，反而说我这个肠胃科的病不看，你就必须面对一个一个的活生生的病人的时候，你就逐渐发现各种病内在有相通性，可能会有整体性的共同性的原因，那里头就会冒出来一些真正以病人作为动力去钻研医疗技术的人。 OK， 如果一旦被科室化之后，我们科室化的这个状况就是这样，比如说糖尿病科，人家就告诉你说，哎，我们现在这个病就只有你打胰岛素啊，你这个指标现在处于这个状态，那胰岛素量多少 ？OK， 就你每天面对无数的病人，你都是一套方子去对待，在病人看来你很神，在你自己看来，实际上我就懂那一点儿，知道吧？诸位体会吗？而且你可以说其他的事我都可以不管，啊，那是肾科的，那是心脏病科的，那是什么什么科的，你去看去吧，反正我这的科就是这点事 ，OK。诸位，我看过内科学啊，看完以后我有个感受，这个相当于我们工厂里头的生产操作规范机，知道吗？给我一个星期，没准我就能够当这个科的医生。为什么道理？诸位这个搞清楚啊。就如果说给定的指标你有给定的药方，这就叫操作规范，明白吗？如果需要医生比较复杂的头脑判断医疗经验 OK， 这个就是不容易培养。你仔细想一想，两种这个培养，这个中医西医两种不同的这个培养模式，你就可以深深体会。好，我先借旁边的故事来说，比如说咱们这个附近有没有麦当劳肯德基啊？有，是吧？你到麦当劳的厨房里头去，你会发现有人专门在捞土豆条，扔进去三分钟捞出来，有人专门在炸鸡腿，扔进去五分钟捞出来，是吧？他们捞了一年的鸡腿，捞了一年的土豆条，他是个厨师吗？在高度分工的麦当劳的厨房里头，只有厨房操作工，没有厨师，诸位同意吗？所谓的厨师面对千变万化的原料，他能做出千变万化的菜来，看见吗？这个叫厨师。特定的原料，特定的规格，特定的油温，特定的火候，完了捞进去扔进去捞出来，对不起，就叫医疗操作工，知道吗？啊，这个厨房操作工 OK。 同样的，这个在我们高度细分化的这个医学院的这个体系里头，你最后到了某一个科里头，每天面对重复的病情，重复的诊断，重复的建议，是不是像专门捞土豆条的操作工啊？ OK， 这是西医体系极大的问题。 OK， 它的好处是培养医生可以标准化简单化，它的坏处不见得能看病。中医体系的这个缺陷就是医生难以培养，它不能够标准化简单化，培养过程很长，四年毕业之后不见得能行医。 OK，所以诸位，其实这里要去体会，就是说当医生不得不和病人去多种科目的病人去面对的时候，缺陷就是你少了专业化，但是好处你可能逐渐从一个只懂一科的医生变成真懂人体变化的医生，知道吗？ OK， 就这个话我是在内行面前班门弄斧了啊，班门弄斧了啊。那么跟这个医疗专业化相应的，其实就是我们在医疗上的一个更加有社会意义的现象，就95%的医疗资源配置到了3.7亿的城镇人口，而5%的医疗资源配置到了剩下那个9.3亿的农村人口。这个医疗体系是不是也要反思？而这个反思其实涉及到医疗体系本身的市场化问题。医疗体系市场化之后，医生更乐意给富人看病，不乐意给穷人看病。
我们今天的问题不是一个简单的医改能解决的。从根本上说，如果我们的一个医疗队伍继续流行那么一种这个唯利是图的这种医疗风气的话，医疗问题只能越来越严重，医患关系只能越来越恶化。哎，我在说这个话的时候，不是说我是医疗体系的旁观者，我不同情，其实我很同情，因为我是老师，老师跟医生有非常多的共通之处，我知道那个外面在骂老师。哎，但如果我们老师不反思，老师就顾挣钱的话，这个被骂是非常正常的，师生关系的进一步的恶化疏远非常正常。哎，这个刚才讲的是要把教育、医疗这些行业是需要公有化的，不能让它市场化占主导，边缘的补充可以。再就是住房，哪怕在香港这么一个地方，60%人的住房仍然是靠廉租房解决这个问题，廉租房和保障房解决问题。它40%的房子靠市场解决。现在我们是什么？我们实际上是85%以上，我们是靠市场去解决。然后就逼的房子价格越来越高，然后房子就离普通人越来越远。毕业以后你多少年都可能会跟房子无缘。这是市场化造成住房问题上的极大的两极分化。现在已经出现的问题是，有的人拥有十几套房，甚至更多，几十套房，但是呢，其他人可能是拥有2平方。这么一种不公平的这个资源配置，很难符合中央文件所写的说市场是配置资源的最佳手段。你会发现这个市场总是把绝大多数的资源配置到极少数人手里去，你说它配置资源的效率高吗？更不要说公平问题了，是吧？啊，所以说我同意这个我们这60年是取得了伟大成就，这不容否认，但是也不能不总结其中的经验教训。即使我们今天三座大山似乎回来了的日子里头，我仍然愿意相信这一切都是我们党在前进当中、成长当中、探索当中所犯的错误，改了就好。因为我们今天这个社会其实流行一种新迷信，新的两个凡是，7、8年以前我们的两个凡是是叫凡是毛主席说过的我们就得照办，凡是毛主席批示的我们就得照办，这是那时候的两个凡是。今天的两个凡是是什么？就凡是改革就是对的，凡是开放就是对的，允许改革犯错误，不允许不改革。允许开放犯错误，不允许不开放，看见吧？一切问题都是改革当中的问题，要用更深化改革来解决。一切开放产生的问题都是要用扩大开放来解决，这样就走入到改革开放的迷信当中，形成新的两个凡是。哎，诸位，你们今天的头脑还被7、8年的两个凡是所束缚吗？还是被改革开放的新两个凡是所束缚？ OK， 我们今天讲60年总结，60年总结恰好发现我们这个中国新中国的历史，它很不幸符合了我们老中国人的那种判断，叫30年河东30年河西，从一个极端跳到了另一个极端，从一个对计划和公有制的迷信
转化到了对市场和私有制的理性，从一个公平的极端跳到了一个两极分化的极端。Okay. 我愿意认为所有这个两种极端的跳跃是我们中国人民要发展要成长过程当中我们大概得付的集体代价集体教训，但是希望未来30年我们要重新规划，我们不能是停留在新的两个范式当中抱残守缺，要总结两段的经验教训。我是希望我们那个中央可以召开一个新的全会，再对新中国的历史做一个若干历史问题的决议。我认为再往前改已经没有多少可以改了，因为我们该改的都改了，不该改的也都改了，剩下还有一个东西没改，就是共产党的一党执政的地位没改。你改啊，你深化改革，你改啊。我为什么愿意希望我们党召开一个新的中央全会，形成一个新的历史决议，自己来纠正错误，形成新的前进的方向和合力，也叫解放思想，团结一致，实事求是，我们再向前看一把。为什么愿意这样？因为这样做对于中国而言，它的社会代价最小，社会动荡最小。如果说我们中国走到共产党放弃一党执政的这个位置，改成轮流执政，那对不起，告诉大家，这可能是政局动荡，天下大乱。OK， 如果希望避免的话，其实就希望这个党能够自我纠正。所以我记得陈云同志曾经在1981年的时候说过这么一段话，说中国共产党的伟大，不是因为他不犯错误，而是因为说犯了错误，他能够自己认识到能改正。我同意，你只要再认识到再改正，我仍然愿意称你为伟大的、光荣的、正确的中国共产党。那么，所以我估计在座各位也愿意我们这个社会是有一个平缓的、和缓的过渡。Okay? 我们不希望我们这个社会两极分化到极点之后社会爆炸、崩溃性的形式出现。Okay? 我们49年那场革命，实际上是因为蒋介石不愿意改良，逼得我们革命，没办法，死了多少人。如果说你不改良不纠正，再出一场新的革命，实际上那恐怕这30年的改革开放它在历史上的这个位置会更被贬低，知道吗？如果说能调整过来，我们可以说取得了成就，付出了代价，有了教训，哎，我们这个30年再多的问题可以接受，知道吗？那么在这里就希望诸位要体会一个道理，中央要这么做，其实也希望民间要有这样一股反思的声音出来。如果中央希望调整，但是看下来这个民间都是自私自利的一个群体，都在那里唯利是图，都没有社会健康的积极的建设性的力量出现，他看一看也不敢改，知道吗？所以希望就是有新一代的年轻人能够重新站到国家民族命运的立场上，站到社会进步发展的立场上，我们来思考这些问题，而不能光是埋头于自身的业务。在业务领域，我也希望你真的能找到你自己的成长点、兴奋点、兴趣点，未来20年、30年之后真的成为一个有独到医疗绝活的专家，而不是光会写论文的专家。我就说到这里吧，谢谢。
简要说一下这个整个过程，然后还有感兴趣就是你现在的工作状态到底是怎么样的，就是平常的工作的那个情景图画是怎么样的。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哎，能不能这样，咱们就一人一个问题好不好？那我问第二个问题。那个，我问第一个问题啊，那大点声说，放大声，因为你就说那么几分钟，不怕嗓音大，知道吧？啊，第二个问题就是，想知道老师，就是关于您这样的治国经邦的，也可以说忧国忧民的一家之言，有没有一个平台，让你可以与其他的观点这样的一种相互，也可能是说相互角逐也好，就是怎么说这样的观点更好，而且有没有？一个渠道让现行的执政者可能从你们之中的这些你们的这些观点片中排除，就是慢慢把它执行，有没有这样的这个？我认为平台和渠道都是有的，但是需要壮大，明白吗？其实我出的书全是国家正规出版社出的书，我非常尖锐的批评，但是他也允许出，所以我感觉到我们党里头是有健康力量的，你看这个是有积极因素的，所以这个我认为不吃一面倒，这也是为什么愿意对他寄希望的原因。哎，哎，这个我对人的态度是特别乐观的，知道吗？对，特别乐观。这个，但是我就说，毕竟我认为人越多啊，就是宝贝越多。是。哎，这个，日本它的人均资源比中国贫乏多了，它就是把日本的技术潜力开发了一小部分，日本就成了一个技术大国。其实我们要把中国13亿人口里的技术潜力给它开发出来。我就怀疑别的国家都甭干活了，知道吗？都给我们打工算了。是啊，就是我们外面有压力，但是现在我们在有限的时间内还淘汰出那么多次品，是不是？我认为不见得叫淘汰次品。其实我认为这个人的成长啊，这个你们看看马克思这句话，他说这个科学的大道上它没有平坦的道路，只有沿着这个陡峭的山路不停往前这个爬的人才能达到这个光辉的顶峰，大概的意思这个意思啊。大概意思这个意思啊，这个我知道。哎，那我就告诉你啊，就我告诉你，这个里头的道理极其深刻。人才是怎么成长的？人才不简单是靠竞争成长的，人才是靠什么？是靠问题、靠兴趣成长的，知道吗？人才是靠励志而成长的。如果说一整代年轻人能励志、有兴趣、有问题，一整代年轻人都会成长起来。OK， 反之如果没有问题、没有动力、没有压力的话，那么这一代年轻人相互竞争就竞争名和利，没有真本事，知道吗？对，就是。但是我们现在情况是什么？我们现在有压力，我们很有压力，我们很有目标，但是现在资源太有限了，真的是不是？好比这种中国乱。不是，就是你没听懂，就是说我们现在的压力啊是相互竞争的压力 ，OK， 不是自身能够有一个长远目标的这种压力，看见吗？所以这才是问题。所以也就是说，如果说像这个我们在五六十年代能够把那部分爱国主义的、社会主义的、集体主义的那种积极性给它调动起来、发挥起来，人人有非常好发挥你才华的这个机会，知道吗？
而不是理想当中，因为有一部分比较自私的可以在市场当中活动，知道吗？问题是什么？我的问题是现在中国走到这一步，现在中国走的已经越来越倾向于向美国和西欧去学习，是不是？就不是向西欧学习，其实向西欧学习，西欧有相当大的社会主义成分，知道吗？西欧的福利体制比美国好得多，西欧的两极分化比美国小得多，知道吗？是，我们实际上在向美国学习，不在向西欧学习。对，哎，如果你表示认同的话，我很高兴。但是如果你有问题，最好先表述出来。那个这样能不能你先把问题酝酿一下？我们先请别的同学提问，好吧？这位女同学，咱们 Lady First。听懂你的意思了。我其实非常高兴听到他这番话，说明我们的医疗队伍里头还是有许多的理想主义者来。但是，你也要承认，
确实已经出现了一批医疗工作者当中的一批唯利是图的人。OK， 这批人对整个医疗界的名声起到了极其重要的败坏作用。OK， 而这些人还常常是握有各种权利的。OK， 这个我可以简单的告诉你一个。但这事儿都不用说了，因为其实医疗上的问题，我们周围的人已经有无数经历。OK， 我也有一些医生朋友，有些人这个水平不太高，理想主义的差不多没有的那种。这个，哎，这都不说他了。总之你是非常好的，希望你能坚持下去。OK。这个我认为内忧和外患它现在其实同时来了。Okay， 经济上也是同时来，外交军事上这些都在逐渐增加压力。最大的问题是，就今天的中国经济，当它处于一种加工型打工型经济依附型经济的时候，我们最大的外患就是资源流出中国，知道吧，就是外患，然后又这个钱又拿不回来。内忧是什么？内忧说到底就是两极分化，这是我们最大的内忧。Okay？ 而这个两极分化它具有一个特点，就是它具有正反馈特点，明白吗？这个这次中央投入4.68万亿人民币，3个月内释放完，叫信贷高速扩张，知道吗？最后产生什么结果？房市股市暴涨，股市暴涨，房市跟它涨啊，没到暴涨的地步，实体经济仍然不动。OK， 你所以你会发现，就相当于输血啊，你给一个病人输血之后，你本来以为这个正常的细胞都能够得到血液，结果那个癌细胞优先得到，知道吗？这是问题，它涨得更快。哎，这边的同学。你好，我就是听了很多讲座，我也很喜欢听，但是没听到像您这么高水平的。这个我建议大家上来不要先这么一套恭维啊，这个难受啊。我以前听郎君听说，他说像中国这样一个以打工为主的国家，大学生找不到工作也是比较正常的。然后我就想说，想请教一个，我们中国的科学家，我们在60-70年代的时候。就可以做出像刘杰尼老师那样可以获诺贝尔奖的那种成就，但是现在我们国家的科学家想做出那种世界领先级的一些科学工作基本上没有，就是科学界也是存在比较浮躁那种气氛嘛，就是您觉得中国这种科学它科技发展为什么也会变成现在这种样子？道理非常简单，科学家他现在从过去为人民服务，现在也变成为人民币服务啊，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其实要说起来的话，科学界的腐败比教育界的腐败更隐蔽，数额更大，更看不见，知道吗？这个第二我想纠正一下，就是说当你说我们60年代可以做出有获诺贝尔奖的那种成就，现在就没有的时候，我认为这个概念里头包含了一个根本错误。中国的科学技术成就不需要靠诺贝尔奖来鉴定，知道吗？要靠什么来鉴定？要靠我们航空母舰上的飞机能够自由起降，要靠我们的卫星能够接受和发送更加清晰的信号来检验，知道吗？不需要他诺贝尔奖。OK，相当于一个准公共产品吧，但是在很多方面的话，就相当于比如说传染病防治这样子的话，
这个他的说法我也同意啊，就是因为我你有一个前提忽略掉了，我认为医疗公有化以后啊，就是它要害就是医务人员的这个素质、理想主义的水平要提高。哎，如果理想主义水平不提高的情况下，哪怕就是公有的、公费的医疗体制，那其实就是说纳税人的钱就变一个方式就流进了医疗体系的腰包，肯定吗？所以这个本来就是有问题的。所以问题的在医疗体制里头，要害不在于公有、私有。当然，公有能够保障理想主义者在公有体系里头能够承载。哎，私有的话，就是你越是理想主义，因为你看病的水平越高，完了你成本越低，然后你收入就越低。OK， 我是说公有体系可以保证一代理想主义的医疗人员在公有体系里头获得高明的医疗技术，能够使得我们全国人民更少生病。OK。他这里头啊，是首先有一个不恰当的类比，就是中国跟朝鲜最大的不同就是国土面积的大小以及人口的大小极不相同。如果朝鲜要搞航空工业，他那个飞机一起飞就出国境了，知道吗？我们这飞机飞了很长时间还不知道边界在哪儿，所以我们有一个巨大的航空工业的市场。第二就是朝鲜的资源是相对比较品种比较单调 ，OK， 中国实际上的资源品种是比较丰富、比较齐全的，所以中国是有条件成为一个自主性的一个大国，朝鲜实际上是需要外国帮助配套的，明白吗？它不太有自主能力，如果它非要自主，一旦外国制裁的话，它就很痛苦 ，OK。所以其实朝鲜的发展不是它不遵循正反馈发展。而是因为不单是美国制裁朝鲜，而且是俄罗斯、中国都不再帮助朝鲜，看见吧？使它的工业和经济体系不能够成龙配套，这掐住了它的脖子了。看，朝鲜与其说是它发展的不好，不如说被别人掐死的，知道吗？但现在谁还没被掐死呢 ？OK， 这个再下一步的话，我是感觉到，就假如说我们今天的世界经济体系，按照我的判断。未来至少十年以上的大萧条，这个萧条持续下去，朝鲜模式会有越来越强的吸引力，知道吗？也就是现在的问题不是朝鲜要垮掉，是美国要垮掉，是中国要垮掉，知道吗？我认为单靠社会体制改革是不够的，哎，就是我认为需要两方面的改革，一要社会主义民主进一步扩大，使得人民群众有更充分的信息公开的权利、知情的权利、监督的权利，哎，这是一个方面。但是另一方面，因为有很多领域信息无法公开，它客观上就不对称，知道吧？所以这种情况下是要靠中国再崛起一批新的理想主义者，哎。那这两者，一是自上而下的自我约束，这是主要对精英层说的，然后对于老百姓要能够有约束精英的这个权利，精英要有自我约束的这个能力。 OK， 觉得这个理想主义对一些人的崛起要靠理想主义人的这个崛起啊，实际上是要靠灾难，知道吗？灾难来得越快，理想主义者崛起的就越快。如果大家还有问题，可以私下过来和老师交流。
哎，好吧。首先我想说一句，就刚才您之前说过一句话，就是为人民币服务的科学家，我觉得应该不能这么说，因为这种人就配不上科学家这个称号，起码我自己是这么看的。因为我有一点就是说，对于人民的满足，刚才有一个同学提到内忧外患嘛，我觉得内忧其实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如何让政府满足广大人民群众的物质文化以及民主的需求，我觉得这点非常重要，而且这一点和贫富差距的我觉得是同等重要的。我希望韩老师您怎么看待我这个观点。这个其实就是我刚才回答那个同学说的，我们怎么办，一要有自下而上的社会主义民主，哎，二要有自上而下的领导层的理想主义。而且通过我之前对很多走过前30年一代的那些长辈他们的了解，他们对于我们共产党在做到后者是有很大的进步，他们认为中国共产党在后30年在发展广大人民群众物质能够满足他们物质文化以及民主的需求，是比前30年要做得好得多。所以说在这一点上，我还是比较认同前辈他们的一些观点。我认为这个，我告诉你啊，我切身的体会，作为知识分子，在后30年里头所享受的言论这个自由、思想自由，比前30年要大多了。但是，你知道作为工人什么感受吗？工人感觉到后30年比前30年所享受的思想和言论的自由要小多了，明白吗？可能因为我之前接触的那一个范围是广大的农民吧，但是他们确实能够体会到有物质、文化以及民主的需求，然后这个很大的满足。然后我告诉你一个简单的事实，你就明白了。我们从1996年到大概2003年，一共有6000万职工。国有企业的职工下岗，知道吗？然后国有企业大量的被买断流失，国有资产流失，那么很多人就去到这个法院去控告说厂长经理怎么贪污，然后怎么样这个欺负工人，是吧？法院说凡是涉及到改制的问题一律不受理，知道吗？所以工人的切身感受，实际上他们所拥有的民主权利是被剥夺的，明白吗？我觉得您说的这个是确实是存在，但是这是他们工人在跟同时代人相比较。我刚才的有一个前提就是说跟之前的可能是，那我告诉你，之前工人是可以成立工人各种各样的造反派组织的，他可以一个人就可以是个战斗队，三个人就是一兵团，知道吗？哦，原来是这样。那这个他这个话里头啊，我其实可以引申出来一个问题，这也就是这个跟你们这个这个崔乃文交流的时候我说过的。其实你们诸位不知道你们是怎么体会啊，当你们觉得我们这些人说话怎么这么大胆的时候，什么原因告诉你们，就是因为我们受过毛泽东时代的民主教育，知道吧？受过毛泽东时代的民主教育，无论是今天的左派还是右派，都在那个时代享受过那种大民主的这种感受啊。有了这个大民主的时代感受之后啊，实际上就是对什么人都敢批，知道吧？就诸位，你们今天其实是头脑里头有非常多的束缚。你们觉得这个也是大人物，那个也是大人物，这个人说话也神圣，那个人说话也神圣。实际上，你们这一代恰恰是没有接受民主和自由的教育，知道吗？其实这里，您要是这么说的话，我倒不认同您的一些观点了，因为我有一些很具体的一些例子，肯定是真实的。那我告诉你，我的例子比你多多。对对对，但是在发生过在70年代有，例如说，有谁要是在。例如说当年在周总理出事的时候，有我记得当年有一个我们村有一个村民他就没流眼泪，结果后来他就受到了批斗。我认为这样的民主也算得上是民主吗？所以说我也很质疑您所说的当年的民主。这个我告诉你啊，就是说中国前30年的历史啊可以分若干段。对，第一段到叫1949年到1966年，其实这一段时间啊无产阶级专政的色彩比较强。我党进城之后啊，党支部书记的说话都是不容挑战、不容质疑的。OK， 是1949到1966，1966以后啊，1966到1967期间，
实际上是别说是党支部书记，上头的这个校长、党委书记、武汉市市长、这个湖北省省长，通通可以去质疑，通通可以怀疑，通通可以批斗。OK， 这是老实讲，49年到66年这一段，不能说是中国民主思想的一个大引进的时代。66以后，恰恰是中国民主思想的一个大引进的时代。OK， 54的民主还是一个知识分子圈子的民主，66年的民主恰恰是普及到工农的一个大民主，知道吧？中国人为什么敢于发言，现在比较理直气壮，其实是跟66年那场文化大革命有极大的关系。OK， 但是我认为这个66、67年以后，我告诉你，秩序有重建，秩序重建之后，对于不同的言论它又逐渐收紧。OK， 但即使在那儿，即使到在那个时候，仍然可以说你要成立各种组织啊，你要有什么意见啊，那都可以比较敞开，大字报还随便贴。1978年，还是1980年的宪法修订，把大明大放、大字报、大辩论才给取消掉。OK， 但是我认为的，在以我现在的观点来看的话，就是可能就是，当年的那些所谓的民主是一种变态的。这个什么是不变态的呢？我回答你们。这个这样好不好？我们下来再辩论行吗？